家好啊！我这个车修了2天，终于是搞好了。刚开始我是去珠海这边的那个服务站，不过服务态度确实是让人很不理想，很不能接受。然后又找了2个服务站，最后在那个中山的板福有一个育才的服务站，那边的话服务就特别好了。然后我过去那边，我就跟他说是什么原因，什么哪里响。师傅马上就安排帮我检查好了，然后把那个轮子拆下来，然后就订货，第2天就发过来，然后就给装好了。现在的话就是没有那种异响了。确实啊，这个新车要是出现这种异响，谁接受得了？要是说旧车的话，那都无所谓了，就这样开，坏了哪天坏了再修。但是新车那不一样，是不是？我20多万买个车，还没干活就坏了，那怎么搞啊？以后的话，我在广东，只要在广东，我车需要做保养或者干嘛的话，我可能都会去那个服务站了，因为他的服务让我很舒服，然后问题又帮我解决了，就是换了一个皮带轮，就是我说的那个皮带轮，那个皮带轮有间隙大，它就咯吱咯吱响，现在就好多了，一点问题没有。这个车子的话，我现在也不夸它，也不喷它，等我后续用着感觉有没有什么问题或者好不好用，我再来说它。不能说还没用我就去评价它，那个不现实，是不是？我车上的东西准备的差不多了，枕头、被子，然后这下面，哎呦，还有衣服乱七八糟的，反正需要带的我都带上了，就等明天出车了。还整了一瓶香水放车里，没事的时候喷一喷。像我们抽烟的嘛，抽烟的车上就味道会很重，烟味很重，闻着难受，所以我就备一瓶香水。我这2天一直没有出去的话，就是因为今天我孩子要过生日了嘛，所以陪他过完这个生日我再出车，不然的话感觉心里面有点不得劲，有遗憾。